我能感觉他的拥抱隐藏着不安，但他选择隐瞒，我便不问。宫中的一切对他来说太压抑了，只希望我们在一起的时候，他是开心的。本王带个头，举杯，小乙，帮郡主洗个尘，来。郡主此番回府，可以说是死里逃生，历劫归来，我们大伙都担心死了。文言，你说是不是？我不就是进宫一个腿吗？有什么可担心的？对啊，怎么说的这么严重？莫萧的意思是说啊，郡主一不在，主子就整日情绪不佳，我们几个怕遭殃，所以都担心死了。啊，就是。莫萧，你害郡主误以为大家是担心他，郡主会内疚自责的。还不赶紧自罚一杯？对，我喝多了。莫萧一喝多酒就胡说八道，自罚一杯。咱们换个话题啊，咱们说点开心的事儿。主子，你记不记得那回咱们一起去百花楼？就那天晚啊，百花楼。百花楼是不是就是那个百花任人摘，处处有蜜采的百花楼啊？啊，就那个百花楼啊。摘星，上次跟莫萧去百花楼是因为是去采蜜吗？我知道啊，怪不得殿下总是避谈那些过往了。我吃饱了，你们慢慢吃。哎，我还没说完呢。说说你们这些臭男人，当然不包括你啊。我也吃饱了。主子，咱去百花楼办案。我要是再听到你说话，我就把你杀了。恭迎太卜大人。此神恭喜主人重获自由，重新接掌太卜宫。摘星睡了，回主子，郡主已经睡下了。主子是如何看出治病是陛下和瑶姬的试探？您何时看出的？自从瑶姬假装与本王交易，医治摘星之时，本王便知道此事有诈。你们想想，我与瑶姬素为劲敌，她怎么可能轻易背着陛下帮我？且我随时可能背叛她，她岂不是再无翻身之日？主子明察，以瑶姬的谨慎，的确不会让自己轻易的陷入危险之中。闻言，冒昧问主子一事。说，倘若此次并非假毒，而是真的，主子是否会欺瞒陛下，暗中替马郡主解毒？不是你胡扯什么呀？没发生的事，你想那么多干什么呀？主子，海蝶也想知道。连你也……若有本王必须要背叛陛下，选择保护马摘星的那一日，本王会先行辞去夜煞之首，从此与你们再无瓜葛。本王要做任何事，也与你们无关。主子，属下并非此意。退下去吧。可是下去。是，主子。
经过这次测试，楚葵不可能再完全信任我。眼下危机四伏，得想办法尽快让摘星离开。